从事木雕创作已经46年的蔡阳吉，对于台湾木雕工艺的保存与推广不遗余力，还曾经荣获台湾工艺之家、大墩工艺师、台湾木雕工艺师等荣誉。最近他发表精心创作的传统札画作品《比剑招亲》，人物个个神情活泼、生动自然，展现大师深厚的技巧。在这一次的作品，我们是选择《比剑招亲》这个题材。《比剑招亲》它是取自文学小说《龙凤再生缘》的一个故事第四单元的一个情节。那这个作品的里面总共安排了12位人物，每一个人的脸部的表情，有的喜悦，有的是失望的那个感觉。在技巧方面，因为它是属于传统的透雕方式，所以它本身已经有4-5层的一个锦层的前后锦的一个锦层的制作，所以当然是越往里面雕是越困难，因为越深的话，雕刻刀在制作会越困难，所以比较深、比较困难的部分就是越靠近深层的部分，后面的锦会比较困难一点。在蔡阳吉的工作室里，到处都堆满了木雕作品以及雕刻工具。蔡阳吉有鉴于从事木雕的年轻人越来越少，积极向文化部申请经费，记录下他创作的过程，再将影片汇整出版以后，寄给许多大专院校。除了希望保留深厚的木雕技巧以外，也希望可以吸引更多的年轻人加入，让木雕技术得以流传。台珀新竹林彦斌采访报道。